Nespresso C50，110的电源。碰浦很特别，还多一个那个温度保护器，过热的时候会跳脱。机芯马达，它用这颗代替，齿轮也是消耗品，这个垫圈都是消耗品，都很容易造成那个漏水。然后水箱入口，它还做一个保护套，防止它那个漏水造成的这个所谓的导电短路。好，然后呢，流量机在这里，这个流量机 ，IC 板藏在里面。然后靠这个电源开关，大小杯，启动之后就会水量就不一样，这样子。这个可以直接这样拆，那就开了。看一声，这个是导入口，里面是废水跟它的内部管路。